好，有人说啊，小小兵真的是超级的吸钞票机，很多艺人也真的是身材有道，像是小哥费玉清啊，光是今年的演唱会已经赚了快2亿的新台币。最近呢，又传出他以3.3亿的现金哦，买下了敦华南路的金华店面，传出呢，他的身价已经超过20亿了。小哥费玉清的演唱会是场场爆满，光是商演和歌唱今年就已经赚了快2亿。不过其实费玉清投资房地产的眼光也很精准，像是这背后200多平的1、2楼火锅店店面，就是小哥直接用现金3.3亿元购入。还有在这里，费玉清也买下一户和连战做邻居，传言在忠孝东路上沿线都有不少房产。费玉清身材有道，像是今年37场各唱，每场唱酬约200万，一共赚了7400万。四场的商演则赚更多，可以赚1亿1200万。加上之前传出送给侄子快400万的2辆双 B 车子，和每年1000万的捐款，身价高达20亿。不过对于外界的传闻，费玉清方面则是手机关机，不用回应。但是演艺圈的房产大亨小哥想必是当之无愧。